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北京时间2月22日 ，NBA 常规赛巅峰一战已经打响，篮网对阵洛杉矶快船，本场杜兰特仍然无法出战，但是哈登和欧文两大超级巨星集体登场。就在赛前，莱昂纳德刚刚成为了 NBA 历史常规赛胜率第一人，他的总胜率是75%。开场两支球队各自投丢一次进攻，欧文利用一个罚球线中投拿到了全队本场比赛的第一次得分，莱昂纳德很快三分给出回应，杰夫格林立刻三分也中，本赛季他三分命中率达到42%，很快正面补顶，莱昂纳德又中一个三分，帮助快船6-5继续反超篮网。开场哈登仍然是没什么进攻欲望，被弗利又是完成一次抢断，快船反击之后8-5取得领先，结果乔治也被抢断，哈登立刻运球反击推进，被弗利却用一个凶狠的犯规直接拦在了哈登的身上，当时把哈登打得就有点急眼了。双方开局开始对喷，哈登还狠推对面一下，还好队友和裁判立刻上来把两边劝开，否则看起来就要打起来了。看来他们的恩怨真的是非常足。当时这个球，哈登觉得自己已经推反击了，结果被弗利一巴掌搂在了他的上臂位置。很少见到哈登主动要跟别人对喷，而且这一次他是一把把被弗利推开的，还要上去喷人。这次他被惹急了，很快欧文又被造成犯规，快船开场10-7领先，但是进攻端欧文底角三分立刻投进，乔治中投也同样给出了回应，哈登又一次在上抢的时候出现了犯规，开场哈登拿到2分2个篮板，欧文拿下5分，对面的莱昂纳德4投3中，拿到8分3个篮板，乔治是2分。暂停回来，贝弗利显然没有受到之前那次冲突的影响，底角三分命中，哈登也没有受到影响，两次抛投第一次虽然没进，但是他自己抢到前场篮板又来了个第二个，终于还是进了。哈登一上来是5投2中，也拿到了4分。镜头给到大胡子命中抛投之后，他也是咬牙露出了发狠的表情，这场比赛他已经认真了。结果莱昂纳德反击又是一个追身三分，快船开局18分，他一己之力已经砍下11分，哈登超高难度后撤步三分回应，两边超级巨星开始对轰，临时的冲突激发了哈登的怒气，双方仍然打到18:15，保罗乔治又是一个三分，同样也给出回应，小卡的手感传染给了他，哈登火力全开又是一个抛投又进了，他很快还制造了小卡的犯规，哈登2罚1中之后7中4狂砍，10分已经打疯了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老板。